当肺炎病人出现呼吸道清除功能失效与分泌物增加，且无法进行有效性咳嗽，下列护理措施何者最能促进其清除痰液 ？A. 鼓励病人采胸式呼吸 ；B. 鼓励病人增加饮水量；C. 教导病人用撅嘴式呼吸；D. 协助病人采半坐卧。我们这一答案选 B。主要这一题呢，它在问如何清除分泌物。分泌物为什么难清除？那就是因为它可能太浓稠了，所以我们就增加饮水量来让它的分泌物比较不会浓稠。那差不多增加每天至少喝1500到2000 CC 的水这样子。然后这一题呢，增加饮水量是对于清除分泌物是有最好的效果，所以我们这一答案选 B。